前奏2个八拍，整首舞只跳1次。接着我们来跳第1段，慢慢，快快快，慢慢，快快快。好，就是按照这样的速度，我们来跟第一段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这个要跳连。2、2，这下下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着那个5、3、2，换重心，3、4，可以恰恰，5、6、7、8，接着第4个八拍踢点，4、2，高画弧，3、4，然后重心右下，5、6，慢慢的摸上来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第1段。接着第2段一样做慢的1步，1、2、3、4要做快的，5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着我们要把后脚画弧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接着又同样的动作换左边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，举直做，3、4，然后摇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第2段4个八拍。接着第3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脚踢踏踏，2、2、3、4，然后左脚点，做蛇腰，5、6、7、8，反向一样，换左脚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换左脚踢踏踏，4、2、3、4，右脚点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它的舞序是前奏前舞，1、2、3，接着我们来跳间奏2个散法，进2个散法，退2个散法，好，然后接着跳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间奏只有2个八拍，接着又跳1、2、3、3会再跳2次，但是3中间跳2次有停2拍，所以直接打开手掌，直接打开又跳3完。